有了墙稍微能够遮挡一些风雪了。终于有了能够挡风避雨的地方。有钱了，也能穿些好的了。这个窗好像还是不太结实，需要加固一下。有钱了，也能吃点好的了。这样就不会冻着宝宝了。宝宝也能睡个好觉了。窗户结实多了。有钱了，蜘蛛网都要带金的。有钱了，老鼠都变得阔气了。